第二阶段介绍两位学术界的贵宾，重量级学者，第一位纽约市立大学龙修教授李鸿其教授，谢谢各位观众好。第二位台北大学历史系副教授李洛庸老师，李教授，大家好。我们今天事实上真的是架杠，今天要讲文革复兴哈，推动台湾文艺复兴哈。我想文艺复兴有非常多不同的学术界的论述，我暂时跳脱，我是在推动哈。那我发觉到在脸书有非常多人来探讨或质疑，为什么政论节目要推动台湾文艺复兴呢？刚好啊，我这几天读到今年诺贝尔文学奖得主英国作家日本裔的石黑一雄，他在12月7号在领奖前一定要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演说，他在演说里面他所提供的内容是足以说明我们台湾社会需要文艺复兴，所以这是他一张非常潇洒的照片，石黑一雄先生。然后呢，他说站在文学角落对抗苏醒的怪兽。什么苏醒呢？他意有所指哈，来引述一下，然后再请教老师了哈。他这样说，我来引述：我们在今天面临的极右派思想和部落民族主义在各地的兴起，种族主义再度抬头，像一只埋藏深处的怪兽苏醒以后，开始在文明的街道的底下不断的欢叫着。在这个日益分化的时代，我们必须倾听。美好的写作与阅读将会打破阻隔人类的障碍，我们甚至可能从中间找到新的想法、理念、愿景，一个伟大的愿景，让人们团结起来。文艺复兴，重点在此。我记得这个美国一个 CNN 的主持人 Larry King 非常有名，退休的，他有一次请教一位美国糖尿病的权威医师，他就破口问什么叫糖尿病。后来这位被问的医生在回忆录说，我在世界接受各种人的访问，从来没有人问我什么叫糖尿病。鸿其老师，什么叫文艺复兴，我可以这样问你吗？请。谢谢。文艺复兴就是从过去来找到未来，尤其是在第十五世纪的时候，那时候呢，大家为了种种的原因开始这个回去看古希腊跟罗马的文化、思想、美术等等，那么对那些很漂亮的、这些很令人思索的这些表现呢，感到兴趣，觉得以前因为受到基督教的影响啊，不加以重视，这个是不对的，因此开始努力要把这些古文化恢复起来，这个是文艺复兴的第一个动机。那么他们认为古典的文明可以帮助他们对基督教本身只注意那个 上天堂的那个态度做一个修正，来建设一个健全的完美的世界。在这个过程中间呢，他们就发展出来许多原来在古典文化没有的东西啊，像伟大的文艺复兴历史学家布尔克哈特啊 Burkhardt 所说的，人发现他和他的世界，我就这是动人心弦的话，因为过去的人只看上帝，而常常忘记说我们应该要看自己，因为没有自己就不能真正了解上帝，那么他的世界也是个很重要的这个对象。那么他们就根据古典的文学和这个古典的文化呢，继续来发展，在哲学或医学呢有重要的这个新的成就。那么这个呢就是几张文艺复兴文化的这个图片，可以让大家看到啊，这个他们科学上的成就，我特地要把它表现出来。那美术就不用讲了，他们很欢乐的生活，很有钱，然后非常有创造力。那么他们的这个贵族的生活，代表着一种非常这个优雅，但是呢又充满了这个对知识的世界的一种向往，所以呢，这个就是文艺复兴的时代。那么很简单地来说，文艺复兴大概有这几样东西呢值得讨论。一个是方言的文学，我特地把它接出来作为第一点，我们等一下可以稍微讨论。其次呢，
是人文主义，再来呢是写实的美术，个人主义，对近代商业活动的贡献，例如银行啦、信用制度等等，这个兴起，科学理性的萌芽，对近代通识或者说全人教育的贡献等等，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说的文艺复兴。等一下，请教洪奇老师来介绍非常重要的文艺复兴城市哈，活人市哈。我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李洛庸教授，他是留学爱丁堡大学。我记得大概在一个礼拜前，我特别介绍一本书《苏格兰的启蒙运动》，200年历史。其实今天整个英国文化，正来自苏格兰，他所留学的爱丁堡这个首府哈，乃至这个文艺复兴推动。到现在为止，我知道英国人呐、在每年的暑假七八月间还举办文艺复兴节，非常蓬勃。我很多朋友都暑假去参加哈。我想这个请教洛庸教授哈，你谈到的是从人文主义的、人文主义教育的、公民人文主义切入点，哎，跟我们这个节目的宗旨完全合乎一样。来，请老师论述好吗？请。我想我当我们来谈到文艺复兴跟人文主义之间的关系，可能我们可以先从西方文明里头几种思维模式来看到文艺复兴时代重要的特色。如果我们从这样的角度来看的话，西方文明大概在历史的发展过程里头有过几种思考人跟世界跟宇宙的关系。第一种就是所谓的超越模式。那超越模式指的其实是以神为中心的，譬如说神创造了世界，那在这个情况之下，世界以及人类当然都是神所创造出来的，那人其实是神的创造物，那这最典型的就是中世纪的世界观。那另外一种其实是我们也很熟悉，也是我们现在常常使用的，是一种自然科学的世界观。自然科学世界观就认为人是世界秩序的一部分，所以呢，它也就我们也就是一个有机体。所以17世纪科学革命以后，基本上的宇宙观是比较接近这个样子。那在这个两种宇宙观之中呢，还有一种叫做人文主义式的宇宙观，它其实不是用科学，也不是用超越，是从人的角度出发，用人的经验来了解我是什么，我跟上帝的关系是什么，我跟外在环境之间的关系是什么。那从这个角度出发呢，这就是人文主义或者是文艺复兴时期的一种重要的思考的特色。那这个东西把它放到人文主义跟教育来说，他们其实当然就相信人其实是可以被塑造的。那塑造的方式是什么？就是透过教育。那教育的目的是什么？其实就是要让人之所以为人，去发掘人做之所以为人的优越性以及他的特色。那人是什么呢？亚里士多德讲过一句话，就是人是政治的动物。所以其实在文艺复兴时期，人们相信做一个人最重要就是要有能够参与政治的能力。参与政治的能力包含你要有思考能力，你有论辩的能力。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呢，在文艺复兴时代呢，它落实在公民人文主义上面，就是说人其实要关心周围事物。譬如说这两位呢，人文主义时代呢非常公民人文主义时代呢的代表性的人物一个是布鲁尼，一个是阿伯提，他们两个都是出生在佛罗伦斯那他们都是公民人文主义的代表人物。譬如说布鲁尼，他就认为说人应该要忙碌的生活不应该无所事事的生活人呢应该从公民对城邦的服务里头去体现人的价值。那他把譬如说佛伦兹比作罗马共和时期，或者是普里克里斯，就是伯里克里斯时代的雅典那我想这个东西对于今天的台湾的学子来说其实是很重要的，就说人的价值其实不是体现在个人的满足，而是应该在社会里头实践。我们所说的推动台湾文艺复兴，就是培养我们的人民公民国民公民人文素养，
就是西洋思想一个最重要的核心价值。我想我们都有到这个佛伦斯去，在市政厅前有一排雕像，最左边第一位就是但丁，他是最大思想家。那个雕像里面政治人物不多，反而是诗人、思想家、艺术家做雕像留存下来，这就是文艺复兴。我想起但丁有一本非常美的书叫做《论世界帝国》，他说你这个政治工作者追求两样东西，公义、慈悲 Righteousness, Mercy, 这是我要用这两句话送给我们的执政者，追求公义、慈悲是人文素养的最高贵的价值。是不是洪奇教授，我想你研究西洋思想史，把但丁、把佛伦斯作为这整个文艺复兴的发源地来跟大家分享，请。好极了，这个佛罗伦斯是一个每一个人去了以后呢，就会把他的心忘记在那里的地方。佛罗伦斯，我选了这么一张图片哈，因为我相信大概你所看到的日历里头，如果是有世界的景观的，都逃不掉会有佛罗伦斯这个城市。这个城市诞生了好多个非常伟大的文艺复兴的思想家、文学家，还有当然艺术家。这里头一开始最有名的就是但丁。那么刚刚讲了这个福先生跟我们讲起这个但丁，那么但丁呢是的确就在他那个市政厅那里有一排的许多的这些文艺复兴的伟人的雕像。第一个就是但丁哈，那么但丁最早的图画的是像这个样子。那么这位但丁呢，他住在佛罗伦斯。那我在这里要插一句话，各位大概听过翡冷翠，翡冷翠是谁翻译的啊？那就是徐志摩啊。那么你如果没有听过翡冷翠，那么至少也听过佛罗伦斯，或者是说，如果你没有听过佛罗伦斯，至少也听过这个翡冷翠啊，多么美丽的这个翻译。那么但丁呢是这样子，他用翡冷翠佛罗伦斯地方的方言来写一本人类文学上面的巨著，这本巨著就是《神曲》。当然他在政治学上也有非常重要的贡献，这个我刚刚胡先已经谈到了啊。这本《神曲》呢，我希望各位如果你晚上睡不着觉就拿起来读，那么你很可能会很快就睡着。不过呢，这是因为它是那么的深刻。我讲一个很小的故事。这个20世纪有一个很有名的意大利的画家叫莫迪格利亚尼啊。那么莫迪格利亚尼这个人呢，他年轻就到巴黎去学画，巴黎是一个非常令人向往的地方了。那么他到了那里学画的时候还很年轻，哇，这个好多女孩子都追着他，因为他人又长得好看，然后他又很能画画，然后他就带女朋友呢沿着塞纳河边，啊，一路谈，一路跟女朋友谈话，然后跳舞，然后就背诵但丁的《神曲》。哦，这是多么美好的这个境界哈，让我们真是非常的感动。那么所以神曲对意大利人来说呢，那就好像中国人的所谓史记，或者是说对不对，诗经那样的美的文字啊。那么对于我们对信基督教的人呢，那就好像是诗篇那样美好的文的作品。那么这个神曲呢，它的重要性就是因为它用文言，用方言来写，方言的文学来写。从此以后呢，许多人就用这个佛罗伦斯地方的方言来写文学的作品。比如说有一个人叫做佩托拉克，佩托拉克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文学家。那么这个佩托拉克呢，他呢写了用拉丁文写了很重要的作品，可是呢那个作品没有人要读，因为是用拉丁文的，很没有意思。那么他呢就用佛罗伦斯的这个他们的地方叫塔斯卡尼啊，那么塔斯卡尼那个地区啊，佛罗伦斯是里头最重要的城市。
那么用那里的方言来写一个情诗，他所爱的人，这个他所爱的人叫做罗拉，所以他有一个罗拉的诗的这个诗集，哇，这个人人传颂，人人喜欢，所以呢，他就把那个意大利的方言就这样子像但丁一样振兴起来。从此呢，他就被人家封为文艺复兴以后第一个桂冠诗人，他的成就就是像这样子。还有一个叫伯切丘，那么伯切丘，我相信一定也会有人都听过。那么他也是被封为桂冠诗人，你看他头上戴的桂冠。那么伯切丘呢，写了一本书叫做《十日清谈》。我如果跟各位讲说《十日清谈》的中文翻译本呢，那么是这个杨绛先生所翻译的，就是我们所知道的这个钱钟书的太太翻译成为中文哈。所以呢，这伯切丘他也是用方言来写文字。各位，这个用方言来写文字呢，在这个时候，因此就使得意大利文独立起来，活了起来，人人就能够读它，因为它是用罗马拼音来写的。这个情形到了传到英国，传到法国，传到德国，都有那个情形，都有那个情形，就他们就用他们的方言来写他们的文学。那像英国的莎士比亚啦、马罗啦、这乔塞啦，那么你法国像 Rabelais 哈，那么或者是德国马丁路德，我们已经讲过好多次了，还有另外一个人叫做这个 Brandt， 那么他写了一个叫《玉人船》。那么如果年纪大一点的人可能都还会记得有一个电影就叫做《玉人船》哈。那么他们这些人用他们自己的方言，用罗马拼音把它写出来，从此呢，人人都能读了，不像从前读拉丁文就也不懂那个文字。各位，这个方法呢，后来传到全世界，影响很大。比如说法国人到了越南人，越南就发现越南人普遍不太认识这个文字，因为越南人受教育的人呢，第一个要读的呢是中文，是汉文。可是呢，在这里哈，越南的这个拼音文字，那么所以呢，法国人就说，不然我用拉丁文，用这个罗马拼音来帮你们拼你们的文字。从此呢，现在越南人最普遍使用的文字就是这个拼音的文字。那么传教士到台湾来呢，也用拼音的方法帮忙拼这个台语的这个罗马拼音。从此呢，这个台语呢，就也有这个东西。就使得很多人呢，如果实在是读汉文，那么为了科举而读汉文很辛苦，那读这个东西很容易就可以接触到很多的新的知识，这个是文艺复兴非常重要的一点贡献啊。一般谈文艺复兴的人，当然谈到他的美术了，当然谈到他很多其他各方面，但是也都不忘记要谈他们的这个拼音文字。所以呢，胡适他呢提倡我们写白话文，那他就说，因为我们的武士呢需要方言文学，要白话文的文学。昨天我邀请林正宏教授来谈胡适之先生的政治思想。那我最讶异是，我们在中国大陆很多观众翻墙来看，深得我心啊，这表示我们在做这个李敖先生所说的播种者胡适的工作，我们继续来做撒播自由民主人权哈。刚才这个李鸿基教授非常，各位要注意哦，他谈钱钟书教授的夫人称杨绛先生，他是你先用先生表示一种尊称啦，哦，这个非常文雅的名字哈。我讲个小故事哈，我一个朋友算长辈了，有一天在佛罗伦斯散步，躺阳在刚刚教授所说的忘我了。突然有一群台湾旅客出现了，那当然看到他乡遇故知很高兴嘛，这位教授就很兴奋的，就台湾旅客过来就说：“请问先生哦，哪里可以买到皮件啊？”皮那位先生就是李鸿基教授，你有记得人家你十几年前跟我讲的故事，你有记得啊？的确是，的确是。你那时候突然就醒了，是吧？哦，对，因为我这个人生第一次到那里去，然后对不对？在那个。哇，大教堂，我们马上看这个大教堂的图片，在那下面走路，只有一群
台湾的旅客来，然后我说哎呀，你们这个从台湾来，他说是啊，那么我说这个看到了这个大教堂，他说哦，大教堂在哪里？那这不打紧，还说那个导游跟我讲说什么得什么就有皮革，我到处都买不到皮货。我说这个牛啊，迁到佛罗伦斯的还是一头牛啊，这个是很令人失望的事情。不会，经过我们的公民教育以后，现在我们年轻人到日本去啊，嗯，哦，也会讲敌在本人世哈，很多那个战国术语都会讲德川家康、西乡隆盛都朗朗上口，就是其实这有在进步了哈。对，好，我们再继续邀请这个洛庸教授哈，来谈文艺复兴时代对自然、对历史、对人的本身认知开始产生最重大的转变。其实那时候一位非常重要的思想家叫马基雅维利，这个字恐怕是最被误用、最被扭曲丑化一个字，马基雅维利主义。其实这本《君王论》里面强调人的精神个体以人为本啊，这一点反而被忽略了，是不是请洛庸老师来介绍？嗯，我想我们对马基维也了解，可以把它放在文艺复兴时期的历史观里头来看。那所以我想把这个主题拉得稍微远一点，就是在谈马基维里之前，我们可以稍微谈一下文艺复兴时期的人怎么样看待历史。从历史之前，我想可以先谈的是人怎么看待命运这件事情。我们以前知道在希腊时代就谈人其实是开始人文精神昂扬，是认为人其实要开始对抗命运，但是希腊悲剧时代认为人其实是不可能战胜命运的。不过这个东西到了文艺复兴时代，人其实开始对自己充满了自信，所以他们其实认为人其实是可以掌控，某种程度可以掌控命运。譬如说我们刚才看到的 Alberti 公民人文主义的这个代表，他曾经提说人只要有足够大的胆量就能够制服命运。所以简单的说，人对于发生什么事情呢，其实有比较多的自信心。那从这个东西把它运用到历史学来说呢，那就会发生说那历史是什么。那传统在中世纪的时候比较喜欢用的，常常我们看到的，我们叫做这种编年式的史学，它其实是神意的展现，也就是每一年每一年的事件其实没有必然的前因后果关系，因为每一件事情的原因都一样，就是上帝。那这个东西到了文艺复兴时期的史学，你就会发现它有一个很清楚的不同，它开始强调一件事情，如果从中国的史学的文体来说，就叫做记事本末体了，就记述一件事情的前因后果。那为什么要讲一件事情的前因后果？因为其实它反映的是文艺复兴时期的人相信事情的人做的前因会造成人所感受到的后果，所以呢，事件的前后其实都是人所造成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图上面的这个左边的这个叫做 Guicciardini， 那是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一个重要的史学家。那他右边的这本书叫做《意大利史》The History of Italy， 他就是一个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作品。那这样的作品呢，这样的观念呢，当然反映到我们刚才谈到的马基维里。马基维里其实也是一个史学家，他写过一本叫做《佛罗伦斯史》。另外呢，他其实重要的看法呢，放在他的论理为的罗马史，也就是讨论罗马的政局。事实上他个人是比较倾向共和制。那他最有名的当然就是《君王论》这本书。那刚才胡先生也提到，那《君王论》这本书其实他告诉君王应该要怎么做，做一个君王。那看起来好像不是一本史学书，可是事实上它反映呢，就是说其实君王如果怎么做，他其实就可以达到什么样的效果。所以它其实反映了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的人的看法，也就是说其实历史是什么，历史其实是人创造出来的。马基雅维利的《君王论》的我最喜欢读他的中篇，谈命运，这两个观念，人是自己命运的建筑师，但是人面对命运又无常，往往被命运击倒。哎，我觉得这种厄运论的确正是我们的人生经验哈。我向大家预告哈，我一方面介绍在西方的文艺复兴，我要推动台湾文艺复兴。在1930年代，我们的前辈，应该说今天的大稻埕就开始推动了。
所以我明天我邀请美术史的大师谢立华教授来谈纸饰大稻埕日本时代台湾美术运动史。我在后天邀请陈耀昌先生，他虽然是医生，但是对荷兰时代那些荷兰的传教士怎么在这李鸿基教会上熟悉的南部地区怎么传播改革中的教派，哎，影响很大。陈耀昌医师，同时礼拜晚上我要特别介绍两位非常重要的作曲家作词者，邓颖贤先生、李银秋先生。1月1号，我还请台湾的歌剧教父曾道雄教授来谈他即将在台中歌剧院所指导的莎士比亚原著的歌剧《马克白》。我是希望透过先介绍西方文艺复兴，来推动台湾文艺复兴，这是公民人文的素养。我想我们接下来请鸿基教授介绍非常多优美的文艺复兴的艺术品，我们总是赞叹而已。来，请。是的，这个我想谈到文艺复兴，大概每一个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文艺复兴的美术，这个当然是毫无问题，大家都非常欣赏的，因为他们文艺复兴以什么为名很多，但是以什么最为有名，那就是他的美术。他的美术呢，通常我们说是有三个代表人物，这个代表人物就是米开朗基罗，一个是拉斐尔，那么当然另外一个是所谓达芬奇，现在达芬奇大家也都还知道说，哦，他有什么达芬奇密码。那我们今天不谈达芬奇密码，我们就来看他的这个非常不得了的作品。而且呢，他们都在什么地方活跃呢？都在米兰、威尼斯，那么这个佛罗伦斯跟罗马活动。各位，我如果让你看这张图呢，我相信呢很多人都一定看过。你能想象一个人他画了一整栋很大的房子哦，不是小小的房子哦，那个大厅呢，如果你要我来讲的话呢，就差不多跟蒋中正的那个纪念堂一样大。那么上面的屋顶由他一个人独自用了2-3年的功夫啊画出来，这是不得了的工作。其中很多这个都是圣经的故事，而以这一幅最为有名，这是就是说上帝创造亚当啊，上帝创造亚当，这个充满了想象力，上帝的手伸出去，那亚当的手就活起来了，人就起来了。那么呢，这是他这个非常著名的作品。那么他还有另外有一个，也是在同一个那个教堂啊的正前面的这个墙上，叫做《最后的审判》，最后的审判。那《最后的审判》也是一幅很大的画，那令人呢惊心动魄，哇！我常常在想说，一个人怎么有那样子的精力，而且有那样子的创造力来写作、来画作。但是他不只是画而已啊，他还会设计，还会雕刻。他的雕刻的东西呢是不得了。就是说我们刚刚讲说佛罗伦斯哈非纳粹的这个市政厅的前面，那里也有许多这个雕像。那这些雕像不是我刚刚所讲的那些，这些雕像是一些有名的雕刻家的作品的副本哈，不是正本。那么，比如说这个大卫的像，哇，这个不得了，很生动，而且呢，非常的写实，令你看到他，觉得他几乎就要从那里跳下来。这个他的雕像，还有这个是叫做受难啊，耶稣的受难。那这是耶稣的母亲玛利亚，那玛利亚呢，那一天去把耶稣的身体放下来，那就准备把它放到坟墓去。那么这个受难的像不得了，非常的这个生动，而且呢那个面貌凄伤的那种表情呢，完全表露无遗。这个我想大概很多人也都会认得。这个就是所谓的梵蒂冈的大教堂，圣彼得座堂。那么这个座堂是谁设计的呢？就是米开朗基罗。
所以你想想看，我常常想说他怎么会有那么多时间做那么多东西。所以呢，这是米开朗基罗。另外一个很有名叫做达芬奇啊，刚讲了，那达芬奇最有名的画就是这一幅画，就是蒙娜丽莎。蒙娜丽莎哈，我想啊，不认得他是谁的人恐怕很少啊，恐怕很少啊，至少现在你认识了哈。那么据说这个是跟维纳斯两个最典型的欧洲人的美，那么这个维沙维妙真是非常的难得。那么这幅画叫做《最后的圣餐》。那我刚刚开玩笑嘛，就是说如果你看达芬奇的这个密码的话呢，他就对这幅画有很多莫名其妙的分析啊。那么这幅画也是不得了，在米兰。那么这也是啊，我选出这一点，因为他画的画很多了，这达芬奇，我这是达芬奇所画的东方的三博士来瞻仰这个耶稣的诞生啊。我们刚过圣诞节，所以呢，这幅画一定很多人都会记得。他们这些画家呢，特别是达芬奇，非常重视所谓的透视法啊，透视法。我现在不解释了哈，你看这幅画跟这做对比，你就完全知道什么叫透视法。哎，以前的人不太懂，很多中国的画家不愿意用透视法，但是呢，透视法是如果你要写实，那是唯一的根据。他们就认为说，数学能够帮助我们把透视法做得完美，所以呢，他们非常相信最真实的也就是最科学的，最科学的就是最理性的。那么你看这个，各位如果看的话一定会觉得说，哎，这是什么？这好像是个鸟的翅膀。哎，这是达芬奇，他在设想鸟为什么会飞，那么他就在来看他怎么样子来设来这个展翅啊。那么后来他也设计人类最早的这个飞机，不过没有成功就是了啊。那么他也是用科学的方法，用圆的跟方的，想要来计算出来什么才是人体最好看的样子啊。我相信很多男孩子们了哈，像我们现在老头子啊，LKK 已经不行了。如果年轻的小孩子呢，每一个人看到这个都恨不得自己就正好有那样子的比例，正好有那样子的比例，这个就是他所画的。所以呢，啊，这是代表最完美的人。那么他呢在这个画的上面呢，也有很多的贡献。那我现在很快就讲另外一个人，拉斐尔啊，拉斐尔他所画的画呢，像这些圣母的画了，这也是圣母的画了。那么还有啊，这两个非常可爱的小天使，现在任何人想到说啊，可爱的小天使，想要写一个情书给你的女朋友，最好的就附一张这样的图片。哎呀，这是谁画的？拉斐尔。好，所以呢，你可以看得出来，拉斐尔，等一下还要看另外一张图哈。那么你看，这个就是翡冷翠的大教堂。现在整个翡冷翠的城市呢，不可以高过这个大教堂。啊，这个大教堂上面的拱顶哈，圆顶哈，啊，不是正好是圆形的，不像罗马的圆形的。哇，这是一个这个叫 Brunelleschi 哈，他呢所设计出来的，这个东西非常复杂，不容易做到。他是用非常精密的计算来这个算出来应该怎么样子设盖这个大盖这个拱顶，而且呢，他用两重啊的这个顶来把它撑起来，这要用非常复杂的计算。那么里头的装饰是这样子的漂亮。我希望我们台湾人透过这个节目能增加历史观、美学观哈。几年前，美国一个教育机构对美国的高中生做智力测验，问说贝多芬是谁？答案是一个连续剧里面一只狗的名声叫贝多芬，这不是笑话。又问米开朗基罗是谁？说电影《忍者龟》里面的米开朗基罗。我相信台湾应该不会那么差了啊。对，哎，我教过美国学生哦，
他以为美国北边是墨西哥，南边是加拿大哦，所以我很知道，如果有些学生不认真，真的会倒转哈。来，因为按照布克哈特他的最大的经典著作哈，他说文艺复兴重新发现人，发现世界，发现大自然，于是产生了地理大发现的新精神，于是欧洲崛起了。是不是请洛阳教授来分析，为什么影响到整个世界地图的地缘政治的改变？我想我们在谈文艺复兴，可以用一个新的概念来谈，就是文艺复兴除了是一个承袭希腊罗马的古典的一些知识之外，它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它也是一个新时代的开启。那文艺复兴时代其实也是一个我们所说欧洲拓殖时代的开始。好，那这个东西从哪里来？就像刚才不管是胡先生或者是李鸿基教授都谈到布克哈特的最有名的一句话，就是发现世界，发现人。那我们前面讲的人文主义主要谈的是发现人是什么，那事实上它的另外一个面向就是发现世界，那对于世界充满了好奇。我们可以从几个角度来谈文艺复兴时代想要往外拓展的这些动机。一个当然是最强的就是经济动机，那我们知道希望能够在海外找到一些发展的机会，其实包括最有名的像哥伦布，他其实到美洲经济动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不过另外一个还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宗教动机，比较早一点的是因为面临到东边土耳其的压迫，希望能够基督徒能够找到另外一些方法能够突破土耳其的压力。但也有一些人是对于欧洲的基督教的一些失望，那希望能够在美洲找到一个新的有人把它建立叫做新耶路撒冷了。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其实我们还可以从文艺复兴精神，所谓文艺复兴精神的角度来看。那什么叫文艺复兴精神？其实是一种可能承袭的希腊罗马时代追求荣誉，追求个人的成就。那这个东西也呼应着布克哈特所说的个人主义这个方向。那在我们看这些动机之外呢，还要看一个重要的时间条件，也就是说为什么在这个时代能够发展出这样子蓬勃的对外拓展的这样的活力，那可能跟印刷术是有很大的关系。那当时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呢，中间的这个呢是古腾堡。我们知道古腾堡在15世纪带进来，然后右下方的这就是古腾堡的圣经，左边就是当时16世纪的印刷术。印刷术呢使得这些在海外譬如说航海手册怎么样知道对海的知识，航海的知识，这些东西是可以累积的。另外呢，哪一些人在哪里发现了什么，这些消息是可以传播的。然后所以当时非常流行一些游记啊这些东西，有些甚至是想象的东西都可以流传。那这些东西其实也展现在文艺复兴时代的文学作品里头。刚才胡先刚好也提到这个莎士比亚的作品。那我们其实在莎士比亚16世纪末17世纪初莎士比亚的英国莎士比亚的作品，左边这个图就是莎士比亚。那里头其实也反映出文艺复兴时代的精神。右边的这个是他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作品，叫做暴风雨，叫 Tempest。 Tempest 里头就充满了想象力，充满了对异国世界的想象力。这其实也反映出文艺复兴时代的另外一种新的精神。我想文艺复兴最主要就是李鸿基教授所研究的这个博雅教育啦，或者说英文说的 liberal arts。比如说台大文学院，中文的文学院，事实上它是英文叫做 liberal arts， 自由艺术教育了，人文通识教育啊，也是培养绅士淑女。所以我想在这个本书结论部分，我要强调我们所推动的文艺复兴，就是培养绅士跟淑女一种全能教育。因为鸿基教授一生致力于教育史的研究，他们三代跟我们三代都是在做教会或做传教士或者教育的神学教授的工作，我非常了解这个鸿基教授的理念。为什么文艺复兴是通才教育、全能教育呢？请你做结论。谢谢。这个文艺复兴呢，非常重要的一个贡献，比较少人注意到，而实际上是非常重要。
就是他们有所谓文艺复兴人。那我讲文艺复兴人，大概很多人都马上就了解了是什么意思啊。那么文艺复兴人一般地来说呢，我们说那是因为有出了这么一个不得了的这个艺术家科学家，就是达芬奇。但是呢，事实上文艺复兴人呢，他所强调的就是一个完美的教育，完整的教育。所以另外一个教育思想家，有一个教育思想家叫 Castiglione， 这个人的名字很有趣，他跟中国的这个到中国来的这个意大利画家叫做郎世宁是同一个姓。那这个人呢，写了一本书叫做《廷臣论》，或者是说呢，我们讲的是说这个廷臣哈，你看这些人啊，我想我们也都很喜欢，粉墨登场，穿着像他们那个样子，非常的得意，特别是最这中间这个亨利八世啊。那么这个廷臣就是他们必须要对各种这个学术都有一些了解，那就是博了。然后呢，他们能够在他们的身体，在他们身体力行的那种表现里头呢，把那种廷臣，把这个文艺复兴人的这个理想表现出来。所以你到了17世纪，哦，很多这个学者呢，他们的学问非常大。我们举一个例子，叫做莱布尼兹，他就是学问通得不得了。那个就是从文艺复兴时代开始的这个传统。那么另外一个很重要，达菲德尔，那么他就强调要有心身平衡发展的爱的教育。啊，我讲的爱的教育，各位知不知道他的作者是意大利人？所以呢，他在这个时候就已经提到心身平衡发展的爱的教育，作为一个所谓的通人，他认为小孩子从小读书就必须要重视不只是学术的学问的训练，而且呢要重视体能的训练。啊，这个东西呢后来影响很大，他所创立的学校现在在罗马还继续下去，就可以看见那个贡献。那么对于后来我们所说的那个呢，就变成了欧洲最早的技术学校啊，技术的学校。那么他们认为一个好的学校就要像这幅画我一定要介绍给各位看，这个叫做雅典学校。雅典学校谁画的？拉斐尔啊。这个啊，我一生很大的遗憾就是当我到梵蒂冈去要看这幅画的时候，他正好把它拿去在修理，结果没有机会看到这幅画啊。那么所以呢，这个教育呢在他们的时代是很重要，他们用古典的观念来教导大家要好好的发达平衡的文艺复兴式的教育。那么这个呢就是文艺复兴给我们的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遗产。我不问老师，你长期在纽约市立大学，在香港中文大学，包括台湾大学、交通大学、清华大学，就是最好大学任教，你觉得我们的大学教育在通识教育、在人文或博雅教育方面是不是有待加强？我觉得是很多的切身经验值得分享吗？对，那当然了，是这是实在是有很多值得我们思考的。当然东西这个我们的背景不一样啊，所以呢会自然会产生有不同。但是呢，假定我们认为我们是今天世界的一员，特别是在自由世界里头是一员的话呢，那我们一定要强调这个博雅的教育。那同时呢，注意像这种雅典学校他们的那种精神，因为他们的古典的知识呢有一种不断地要了解它并把它发扬光大出来的这个特色，这很重要。文艺复兴不就是说从古典里头去学习然后创造一个新的文化吗？那么这个雅典学校，我告诉你，我在美国市立大学教书，纽约市立大学教，我们的大礼堂里头就画了这么一幅画。哎，但只是把他们的衣服呢穿上现代人的衣服啊，但是就表示说历久而长新啊。好，蛮合乎你的老师 Peter Gay 所说的现代主义 modernism 哈，穿上现代的衣服哈。I.F. Stone 这位美国最伟大的应该是左派记者，他晚年写一本书《苏格拉底的审判》，他说
雅典就是希腊的学校，就是文艺复兴。弗洛伊德他经常陷入学术的探究困顿的时候，他就到罗马去，他就看这些像米开朗基罗，他从摩西雕像得到很大灵感，他想做摩西啊，他创造新的学派，他 每次去就看米开朗基罗的摩西雕像，得到他很多心理学的创建，这就是文艺复兴哈。我非常谢谢这个洪奇跟洪奇教授了，跟洛荣教授两位给我们做非常精辟的文艺复兴之课。我希望大家培养自我期许，做一个文艺复兴人。最后，我介绍一本书哈，在台湾的出版界所出的《文艺复兴美术》，总共几本？你看，这个是玛丽亚，已经变成一个邻家的一个少妇了哈。好，总共有十二本，《文艺复兴美术》总共十二本。我觉得你去买来看，然后直接你也去看米开朗基罗的摩西雕像，哪一天你会跟摩西一样伟大哈。好，最后我想用一句话，在这本书里面，这个作者这样说：人文主义者提倡以世俗的人为中心，肯定人是现实生活的创造者，提倡人性来反对教会的神性。因此，文艺复兴美术强调以人类为中心的思想，回到人类活生生的面貌。悲伤的圣母在画家笔下变成慈祥母亲，美丽又优雅。你看照片，美丽又优雅。感谢两位绅士淑女，美丽又优雅又恩导，谢谢谢谢恩导。